8900下，它呢可以帮助我们的保养品吸收，甚至于呢可以帮助我们呢化妆的时候呢比较服帖。如果说你是比较不喜欢用手或是不会用手的初学者的话呢，我会建议比较不会化妆，保养也是可以这样用哦。像比如说我会把乳霜类的或是精华一类的，我会把它弄在上面，然后这样子导入按摩，按摩会让它吸收的比较好。那其实你在用这个海绵的东西的时候，我会比较建议你先喷。那个头呢，先喷水分，化妆水，对，化妆水在上面，让它先吸饱水之后，再放你的保养品，它才不会整个海绵都是吸饱你的精华液浪费。所以你可以先用那个水把它打湿之后，然后再沾你的保养品。然后比如说，像我们不是有祛斑除皱的那个保养品吗？哦，治疗的最好，对，用这最好，紧致提拉。比如说，你可以把那个去皱纹的挤上去，然后就是抬头纹、往上拉、皱眉纹按摩一下、鱼尾纹，然后法令纹这样子弄完之后，就觉得整个脸都很紧绷的感觉，因为它就是。你知道，帮你直接导入到皮肤基底层里面。然后化妆的话呢，你就可以把你的 BB 霜、CC 霜、你的粉底液全部把它沾上去，然后呢，一样这样子快速晒妆。尤其现在很多女生喜欢出门的时候在车上化妆，对不对？对，在车上，对，公车上或者地铁上面，对，你想要就是快速让它均匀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拿出这个震动导入神器，然后把它挤上去之后，然后噔噔噔开关按下去。我跟你讲，那些车上人都觉得哇，很帅，没错，对，你下车。马上换一个人，你刚有上车吗？然后像它的清洗方法也很简单，开关在这边，你就把它这样按下去就 OK 了。然后呢，头转一下，它就掉下来了。好，头把它转一下，然后转下来之后呢，你可以洗它。比如说，你可以用那个洗面乳，洗面乳，或者是用那个清洗海绵的那清洗用具，然后把它抓抓抓抓湿之后，然后冲干净，冲干净就放着，下班回来就干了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后面这个电池可以换。对，便利商店都买得到，全世界的便利商店都买得到。扁扁对，那这个电池其实耗电量不是很大，大概一年换一次差不多就对了。对，然后这边呢，我们还有附这个头给大家看一下。嗯，打开了，然后它就有附这四种，两个呢是换头，对，海绵的，两个是那种长毛型的，你可以用那个粉状的，可以用这个来替换。所以呢，你可以就是这个我可以拿来擦保养品，是我来擦化妆，是我来擦粉类的，就是可以这样替换，对，可以这样替换。所以呢，这个震动导入器的好处是在那边，就是可以介绍我们的化妆新手、保养新手或者收藏的人，或者是很懒惰的人，你就可以使用这种小机器。对，还有附个小袋子给你哦，很贴心。对，然后你可以随身携带。